好了，那就开始吧。就这样。嗯。噔噔。等一下，分房好不好？讨论战术一下。不用战术啊，不用需要对方、啊。不用战术、啊，根本不用战术的。真的吗？就有人要去骂了。等一下，潘森不能选哦，潘森不能选哦。为什么？跳大跳大跳大。我要选一只超级靠北的角色。最后去你们吃我一碗，不要了，不要再自己吃，再见啦！把你节目关在外面。没有，你知道我的用意是什么？我是要传给下一棒的人，我是要阻挡他的敌人，你懂吗？哦，好贱哦！把下一棒人抓起来！真的，真的，你认真？阿宝是我。被动八八跑速，我被动加跑速呢？可是你那个就一个范围而已啊，又不是全场。我自己加就够了、啊，我跑自己加就够了。你超级相信队友哎、欸，天哪、啊！我看到我前面的组合，我就觉得我输在起跑点，你知道吗？不可以打，禁忌，不可以打架，不可以打架，不可以打架。好，准备哦，三、二、一。Go！ 哇，一个马上秒榜哎！哇靠！快快！还是鬼步有用！啊！哈哈哈哈哈！他没有到！你们要扣秒数，你们要扣秒数！干！干！玩到到了！我也不玩了。接到了， okay, 接到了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跑、啊！我快被锤死了！装起来，装起来，大学！走直接！哎，你停下来！走开啊！啊，你把他推过来！哎，拖打哎、欸！好了，自己还可以了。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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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